这绝对是史上最大的响。他发了疯似的在公路上肆意破坏，别说是汽车，就是火车在他面前也只能算个小玩具。受到惊吓的人慌不择路的乱窜，最惨的是车上大喊大叫的黑妹母子。受到巨象的攻击后，黑妹的腿被卡在了汽车里。好心的男人发现了他们，男人叫他们稍等片刻，他回车上找工具再来救援。It's okay, Jake. The nice man's gonna get us out of here. 与此同时，乔治怀疑研究中心有内鬼。就在几人秘密商讨对策的时候，突然起点报警信号响起，几人立即赶往现场。乔治发现这是一头8000年前的猛犸象，这种群居动物找不到同伴就会异常暴躁。此时黑妹已经陷入了极度的恐慌，她不停地按着汽车喇叭求救，殊不知事态被她搞得更